大米、小米还有藜麦。大米就加了一丢丢。鸡腿去皮，把肉剪下来，做个南乳蒸鸡。调个酱料，这是2块红腐乳压成泥，加生抽、白胡椒粉、料酒、香油点一点，搅一搅，搅匀了，倒在鸡腿肉上，再来点葱姜蒜，上手抓一抓，盘底儿铺点土豆，把这个抓好的鸡肉摆到上边，尽量不要摞摞啊，平铺好熟。3个鸡蛋打散，加1.5倍的水，浮沫撇一撇，泡了2个羊肚菌撕到里头，做个羊肚菌蒸蛋。今天再蒸个菜花，喷点橄榄油，加盐、孜然粉，拌匀了抓到蒸盘里头，包了点毛豆，加颗牛肉丸、胡萝卜，调味加盐，做个毛豆汤。蒸箱添水，饭、汤还有鸡肉先推进蒸箱里头，蒸30分钟，剩10分钟打开蒸箱，把蒸蛋还有菜花放进去，接着蒸。好啦，时间到，开箱放气儿，酱油加香油。看这鸡蛋蒸的是不是还挺嫩的？这南乳蒸鸡很嫩，很下饭。